中方已经多次清晰明确地告诉美方，中国民用无人飞艇误入美领空完全是由不可抗力导致的一次意外偶发事件，反复要求美方以理性冷静和专业的态度妥善处理有关问题，但美方无视事实，编造间谍气球叙事，拜登总统亲自下令悍然出动先进战机和导弹击落民用飞艇，这是100%滥用武力，100%过度反应，100%歇斯底里，严重违反国际惯例和有关国际公约。美方不仅不反思悔过，反而对华抹黑攻击，制裁中国企业，持续扩大事态。布林肯国务卿更是口出狂言，颠倒黑白。事实上，美国才是侵犯别国主权、违反国际法、肆意对别国监视监听的头号帝国。中方对美方的恶劣行径予以强烈谴责，已经多次向美方提出严正抗议。拜登总统曾多次信誓旦旦地公开表示，不寻求新冷战，无意同中国发生冲突。我们希望他作为大国领导人，能够言而有信，言出必行，而不是说一套做一套，不知其可。我们再次敦促美方拿出诚意，改正错误，正视并解决滥用武力给中美关系造成的损害。来而不往非礼也。如果美方执意借题发挥，升级危机，中方必将奉陪到底，一切后果将由美方承担。